蚝是出名的大食蹟，每日大部分时间都是吃紧嘢。蚝会吸入大量海水，进食当中的藻类植物，令海水变得清澈，阳光因而能够照射到海底的植物，海底植物就可以进行光合作用，释放氧气，令海洋生态系统变得健康和平衡。另一方面，蚝壳会吸入海水中的二氧化碳，有助减轻全球暖化的影响。当蚝聚集埋一齐之后，就会慢慢建立出蚝礁。不少海洋生物，例如螃蟹、蝦、青口、鱼，都喜欢在坚硬的蚝礁上生长。海鸟、八爪鱼、大型海鱼这些猎食者，亦会在蚝礁附近觅食和聚居，慢慢令整个大自然的生态变得丰富。